明初，众分客花卉诗文的段泥石釉文房盖盒，这种直径16公分的，比那个20公分的还要少，相对这种尺寸的少，属于中号。盖钮这里一处小磕，下盖呢，看一看啊，这里有细线，隔槽这里有细线，这里磕碰，这里还有一点细线。外面呢都不是太明显，断泥的东西容易出这些问题。底部这里有石釉，泥料和窑温很不错，做工也挺好。但这件东西，刻得很雅。盆栽秋深，众分，这个风格是很像50分。画面呢是花卉兼清供，带有棋盘很雅。虽然有点小毛病呢，也不影响赏玩，实用也没问题。制作科会好。